好，今天这一集是回答小老弟的问题啊、这个有小老弟说他的这个 iPhone 它是16 Pro 的啦，他说他的这个手机呢，在这样子上下晃的时候会有咔咔咔的声音啊，他不知道说版大的会不会，他说是不是这个按钮和什么，是不是哪边出了问题？那我刚才晃了一下，我的确也有听到哦，但是我觉得不是按钮的哦，我晃一次给各位听哦。不过这应该很小声啊，你们应该听不到了。我是在想说，因为我去碰了一下按钮，好像也不大会去动啊。我猜是不是说它这个镜头里面，因为镜头我们那个是有防震的话，它好像不是死的，它好像是活动的。会不会是那个活动的里面有声响？但是我觉得很小声啊，我平时我也不会这样去晃啊。你怎么会去这样晃去听？那其实如果像我是在官网买的啦，如果你今天你发生了这个问题，你如果真的没有办法接受，你就直接退货啊。你在14天内就退货就退掉了。那如果你不是已经超过了14天了，那你就是直接回去给原厂去检测嘛。反正它换来还是会换整新机啊，整新机也不会多烂啊。那你再去试啊，看是不是也会有咔咔咔的声音。我的会有，可是很小很小声，但是我不会觉得那个是怎么样，我可以在我接受的范围。我是觉得会不会是这个镜头里面传出来的，还是这个按键在晃，是不是？我不知道啦，因为我听起来很小声啊。但是会有一点点的这样咔咔咔咔的声音啊，很小声。好，再来就是说这个我们有买这个什么 UB 哦，这个叫做甲虫的啦 ，Subcase 啊，独角仙的圣甲虫嘛，全能钢甲。那我小老弟说他买的时候，他发现他的这个按钮很松，然后会有很大的声响，另外里面有很多的刮痕。那因为我这个是在台湾的网站买的啊，我这个买大概是忘记多少了，1480加入会员减100，1380哦。所以我买来这个都超级好的啊，而且假设我有你的问题，我就直接会跟官方联系，我会叫他换或退货了。那你今天你也知道了，很多小老弟你很爱买淘宝或者是一些不知名的平台，它虽然很便宜，现在最害怕的就是你遇到就是它是仿冒或骗的啊。那我再给你这边看的话，是第一个，它这边雾面任何的各个这个做的都超好的，就没有任何的刮伤。那你说这个按键会有声响，用给各位听哦，应该也是会有啊，因为它这个比较松啊。可是就很小声啊，它这个做的非常好。那其实像那个 Element Case 啊，之前的那种独立按键的，都是会有这种声音啊，因为它毕竟就是它是自己做一个按键嘛，所以它这个是会动的嘛。那装上去的话，我们再听看看好了。我买的这个1300多块的，这个就是我觉得说我有时候我买我愿意花钱哦，比如说你去那个搭配的官网啊，或者是去那个。反正你就是买贵的，不一定说是烂的。那除非你们要去买那个淘宝的，所以我说有一些小老弟你很厉害，那你买来的你就要自己去承担后果嘛。看一下它的这个按钮，我在你面前测试啊，没有声音啊，很小啦，有一点点啊，这边这种会动啊，很小的这种微微的晃动，但是这种我们都可以接受啊，这个那么轻微。它这个都那么好按，这一个壳我现在看起来这个做工，这个1300多块还比你现在外面那个大品牌的有的2、3千的军规防摔什么3防壳，它还有防尘塞，这个做的超级好的，它各项的这个设计啊，各项的这个做工都超好的，所以我比较不会去说贪小便宜啦。我是觉得有时候那个钱哦，就是买来我后续我要跟他去谈退货啦，或换货或干嘛，都比较不会有任何问题啊。但是如果你有办法买到半价或更少的，有小老弟说他买到400多块，有的买到700多块 ，OK 啊，你买得到你就去买啊。但是你就是要赌博嘛，你赌了就是我拿到的时候是不是跟我荧幕上这个给各位看到了，这个超级好的，对啊，这个都没有任何问题啊，拿到这壳就是超屌的，对啊，这个一定是正的啦，因为我看他这个做工也是没有任何问题啊，所以有时候。你们要买那种便宜的，所以我才故意说你以后你可以买得到的，你们就去买嘛。你买到真的是好的，你再帮我买，或者你寄给我，这样我就不会害怕嘛。因为有时候我买那个淘宝或有一些的，我真的很害怕说，虽然它便宜，可是品质到底如何？那今天这里就是跟各位分享嘛。第一个就是如果你是这个原厂的这个都没有装任何壳的状态之下，你会有奇怪的声响。我的建议是就是去换的啦，或者是给它检测换整新机，或者是。14天以内就换一只新的或退货了，哦，那如果你这个是说它本来像我觉得那个声音没有很大，我觉得应该是正常的，不用去换的，那个那么轻微，那个声音我刚才这样子晃很小声啊，你平时也不可能这样晃啊，对啊，
然后再来就是说，淘宝的这个产品到底要不要买？你能不能买到跟板大开箱一样的？今天我跟你们讲说我在哪边买，或者我自己测试过的壳，我就是跟你很肯定的说它没问题，哦，包含说保护贴，哦，我都在你们面前去测试了。所以有一些小老弟，你后来跟着我去买，你就说哦，好险我听了板大的话，不然我之前贴了很多保护贴，或买了很多什么都走冤枉路，都是白花钱啊。因为我每天都是用，不管是充电器啦，或者行动电源，我拍片我用的就是我在用的。我没有说是那个，除非那个是有厂商赞助或一些什么，可是我也会选啊，那个很烂的我怎么可能用？你们看到的都是我日常在用的，所以今天这一集就是说，第一个不要贪小便宜啦，第二个就是你看我们本频道，你如果有时候你很害怕，你就是跟着我买就对了，就跟着我们频道的步调啊，不然你不买也没关系啊，你要去参考啊。那我如果有提供的网站，或者即使有厂商有赞助，你们还是要在那边买啊，因为那比较安心，因为我有测过了。啊，你要给人家赚钱，你不要说现在很多人你们都是很想要贪小便宜，那你要想啊，你贪便宜，那人家还要赚钱如果你那个壳几百块，那他还要赚什么？对不对？你如果给人家赚钱，人家会对于品质的把关就更好嘛。这我相信还是一分钱一分货啦。啊，当然啦，也不要太夸张，说有的赚取暴利或一些什么，但是你至少给人家赚一点钱，后续的保固或有的没的，我是觉得会比较好。好吧，那今天这一集分享，希望我这都在你面前展示了，都是很轻微的。没有太大问题。好，那今天这集就到这了，希望对人很有帮助。